电机没事儿，女儿墙构造住钢筋的，没有要钢筋啊，女儿墙没有要构造钢筋啊，没事的啊，应该是没事的，因为我们不是还有我们是坐在这里面啊，围墙坐在这里面，外面还有那个叫什么呢？飘棚啊，哥姐们，我们这个女儿墙的话，就只坐在这里面啊，只坐这里面，不坐在这外面啊。这外面这60公分是飘棚，坐在这里面的，所以说肯定是没有构造住的。女儿墙修，对，女儿墙修那个修高度修80公分高。那做2人墙不行，女儿墙不能这样，不好看啦。女儿墙是10墙。哦，10墙是吧？上面它有个帽子。出来它才有造型噻。哦，女儿墙是10墙，那什么做20墙？这个炮楼啊？哦，炮楼做20墙。哦，好像坏了，这个吊机好像坏了。没拆好吗？是不是前的？你怎么知道马上关了呢？听到了呀，坏了，哥姐们，我们的吊机坏了，那不就得拿手拉了吗？修得好的，电机没坏，它那个。哦，那个按那个开关坏了。电了，跟你说那是电来了，那个电没有拔。是不是2个电都弄在一起的哦？有可能是哦，2个。皮扒开就行了，哥姐们，把那个螺丝刀不接。对，螺丝刀把那个皮扒开，接在一起，接好就行了。它应该是那个线搭在一起的，碰在一起的。就是这是外面这个线碰在一起了，以前压住它了。里面应该没烧。我看一下哥姐们刚才都在说什么啊？因为我刚才小梅看公屏，好嘞，我刚才看呆了，看他们应该能修好，没事的应该，因为时间长了没用，放在那里。电给断了的，吓我一跳，电断了，因为我们停电了不是吗？所以发的发电机，大哥开始修了。谢谢杂乐退大哥，谢谢。吓我！磨损了它就碰起了。这个皮子磨了完蛋了。哦，那个皮子磨烂了，看到没有？大嫂去拿螺丝刀去了，螺丝刀拿上来把它修起来。他们在修那个电，所以经常停电。我们都是用的，应该是在找。我们用的发电机，哥们。一冲了就下不下去，起得上来就下不上去，上得上就下来去就起不上来。还有电工刀。通耳头它屋头呢？它屋头下面关了的。我们发的发电机早就关了，电已经关了，发电机已经关了的。拿点三过去赶紧扔掉。你们是电工吗？你不说。怕什么怕？我说我怕要烧这个啊，那你碰电了。然后拿上来啊！你别得拿到啊！不是他还好，他反应快，他把它扯了。哥姐们都问有好多问题，我看不懂。电机没坏，哥姐们，电机没坏。那唔过来，那冇啦啦。没有伤到一头。那冇啦噻。就是像给烧干了。已经烧了，那个就个磨损了那个，磨爆了那个皮子也很变了。我拿了一块麻子的，然后说到动物一下就给扔掉了。不扔你怎么拿？不扔都烧不到的，烧不到人的这个，烧不到手的。烧不到就吓到了。这个烧断，这个是烧不完的。这个材料很好的，它都是防止的。不是，刚才是大哥拿着开按对吧？是不是？哥你们是吗？大家看到了吗？哥姐们都看到了。遇到我拿到。你带那个吗？不是，大哥使劲按的时候抬起来了一下，我看到了。大家都看到了吗？刚才。要上来了。三哥。放不下去。都是三哥把它拔掉的，然后2哥听到，2哥就砰跑去把那个发电机关掉了。电容都没问题的。那个电是你要看清楚哪根接哪根接哪根，接错了你就干不成。那你错嘛？那个有因素。他那个只有2根线出来。看见是大哥弄坏的，听到没有？我们家粉丝都说是大哥弄坏的。刚开始是在按着电机不动是吧？对，3个按的。刚才你看这个是掉上来的时候就按不动。没拍到。不是掉上来了，然后放在这里，然后下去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按不动。起不来就他使劲的按就按下去了。他说没有按到位的。那拱的没有按到，不是大哥按的吗？
啊，大哥不是你按的吗？没有坏，没有坏，他只是这个接一下就行了，修好了就行了，他们修一下就行了。今天没啥个话，搞中人啊，一个不饿呢。电工胶布有没有？没有电，三哥，你的电工家具那个呢？给大家看一下，怎么可能进水了？我们都放在那里，你看。不是，你说是中间烧断的，进水的它还是里边起火。对，你看它是它的中间起火。哎，中间是不是压到了？所以是不是压坏了呀？拿来拿去，拿来拿去，那皮它要烂的，哪里有不烂的？这个皮子坏了，这样拿过来。是小梅是我不太确定，她叫我姑姑，但是她又经常叫我小梅姐姐。还是她叫习惯了，还是让她叫姐姐吧，都一样。把沙老板吓安逸了。三哥吓到你了吗？刚才？你吓到没？机器人玩，太快了。说喊那一毛二还不打击。小梅是懂电，我不懂，哪会懂？小梅，你叫小梅的爸爸说什么？我照的好，你看他们三个去那边修去了，他们去那边去看。他们在想为什么他突然之间砰砰会这样，吓我一跳，吓得我惨了。我不会，我怎么会出？小梅、小陈去哪里了？小陈去找那个胶布去了。那个胶布接起来不是要弄胶布来裹起来吗？他去找胶布去了。你看烧断了，你看皮子破了噻。哦，就不是皮子破了，这个是一个好缺的，因为这个这根头只能磨烂了。要是干不起了，你三兄弟就慢慢挑吧。必须得修，必须得修好。三哥说没修好就背上来了，我的天哪，那就那个才叫累了。我们在修吊机，哥们，刚才那个吊机不小心弄坏了。我们现在在修吊机。小陈跑哪里去了？跑到楼下去了。他是的，手没开直播今天。刚才小陈也开了。他说他现在去找东西去了，哥姐们。等会他就上来了，就给大家聊天了。没有关的，没有上到1度。电机当时烧不了的，它有个电容器。没有电工胶布。哪没有那么多？这点钱不要了，那个一弄开。不要了，那电焊的你该焊的修嘛。电焊那个去手机那里去焊。有的，哪里没有啊？搞机器香那些里面。叔叔不是小陈弄坏的。是他自己坏的，本来三哥在那里按，他说：“咦，怎么拉都拉不起来了？怎么拉不起来了？”然后三哥使劲的按了一下，他就砰砰砰就。哎呀，摩托车骑去嘛，骑到江上去。欢迎63哥回家，欢迎哥姐们，叫你来开直播，叫你不要去了。地下有地板就没事。普通胶布将就一下，套在里面，干脆去外面买吧。干脆去外面买，闻一下电机有没有糊味儿，没有的话大概率是电容成，没有，它只是电线。烧不了，它有个电容器，它是有保险。电线忽然之间就是那个烧断了，折断了。电机啊，那个吊机那个线烧断了。这个都是双发线，它都有电容器。啊，对。先烧就是这样先烧，我们换一个电容。封顶视频没有啊？那个明天。就是线断了，对，线断了，把折过去折过来的，把线给烧断了，线给搭在一起了。老陈又在想怎么规划了啊！哥姐们没有亮灯牌的哥姐们可以亮灯牌哦。没有亮灯牌可以亮灯牌啊。炸炮吗？做炮楼啊，它为什么叫炮楼我也不知道啊，是遮了一个楼梯的啊，遮了一个楼梯的。它比这个楼高嘛，所以说我们就叫它炮楼啊。它单独的一个顶上去。女儿墙不是一般都切1/2墙吗？对啊，那要提燃噻。但是老挝没有那种砖，老挝这个标砖是90的，老挝这标砖是90的，啊，9公分的。
这边来回打个记录。来，再来看，要打仗的嘛，没打。大家点点关注，亮亮灯牌，哥姐们。哎，那个叫什么小黄心里面有一个陪伴之旅，哥姐们点亮没有啊？有没有到100%啊，哥姐们？看一下小黄心里面有个陪伴之旅。咱们没有点亮100%的哥姐们可以点亮一下啊，领取一下亲密度。以后咱小陈直播间全是10级灯牌以上的。谢谢锦佩姐姐，谢谢。好像要下雨了一样，这个云倒是有点黑，但是下不下雨就不知道了。看有没有谈线没有？现在在谈线是谈什么线啊？做那个叫什么炮楼的那个砖的线吗？搞点土，种个菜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。强度不到100%就在往上面压东西，真是胆子不小。没事的，哥姐们，我们下面模板还没拆嘞，啊，外面全部都。下面的模板还没拆嘞。楼面淋雨了，我们也一直都在浇水。我摸下还烫不烫啊？啊，没。是的，刚刚浇过。啊，刚刚浇过，倒是不烫了，啊。下个月灯牌11级了，弄个晒衣的架子啊。对，这楼上你看，把它全部铺上土，拿来种草啊，种那个菜，要么就把它关好水，拿来养鱼，啊，要么就是说什么都不弄，拿来楼上楼顶可以晒衣服。有个楼顶就是要实用的很多。国庆不回国了，哥姐们，国庆不回国了，不想回国。这反正我想着是把这个东西弄好。你回国，这也就这几天时间，马上又要回来。这国庆不想回去。做个露天的游泳池。哦，对啊，太堵了也没必要啊，就这几天。大老板，做个那个叫什么呢？无边游泳池，是吧？做个无边游泳池啊，全部围上钢化玻璃。对，那是75级大哥玩的。75级大哥，最多72级，哪有75级？啊，人家的真的是有钱人玩的，咱都是普通老百姓，你每天上班你都忙不过来，就是说你工作要挣钱啊。有月饼是吧？哎呀，干月饼！就晚上这些下班回来都很晚了，冲个凉。明天发。小陈，我关注你好几年了，在你橱窗买了一件楼罩叫是正品吧？第一次正品，是正品啊，曲子哥。100%是正品啊。我去欢迎检测的。对，女儿墙也做20墙。女儿墙不是